北京时间9月21日，中国羽毛球公开赛第四个比赛日，男单四分之一决赛，中国陈龙 vs 印尼金廷。金廷先前分别淘汰了林丹、头号种子安塞龙。第一局，陈龙大斜线劈杀对角，1-0领先，双方都打得很耐心，3-3打平。陈龙反拍防守挂网，悟道又被金廷反抽，陈龙拍球连续出底线，5-9落后4分。对方失误也多，抽杀连送2个挂网，8-9，陈龙落后1分。金廷再次出边界，连得5分，陈龙11-9率先进入技术暂停。暂停回来，陈龙一记垂直扣杀，13-9，一波8-0，陈龙连续出界了，13-13又被追平了。金廷还是靠扣杀，陈龙太被动了，15-14反超陈龙，双方长相持球，精彩的一个回合，16-16打平，连得2分，陈龙18-16反超2分，金廷又回追2分，18-18。21-18，陈龙连拿3分拿下首局，1-0，陈龙状态极佳，双方都打得很精彩。第二局，金廷回球挂网，连续2个失误，回球出底线，陈龙4-0，陈龙开局有点猛，防守太稳固了，杀球一击毙命，6-0拉开到6分了，陈龙勾对角出界，8-4，金廷有点起势，陈龙拍球出底线，金廷进攻加强，9-8金领先1分。9-11，陈龙被反超比分进入技术暂停。比赛回来，金廷逐渐适应风向，陈龙缺少进攻，9-13落后4分。斜线口杀，陈龙中余得分，10-15，状态不集中，对方短球连续奏效，11-18落后7分。随后陈龙又反追。金廷太急了，17-19追着2分，再次连得2分，竟然追平了，19-19，还是没能逆转，回球挂网，20-22，双方1-1，决胜局，陈龙扣杀，1-0领先，双方打得还是很焦着，双方4-4打平，陈龙也喊起来了，金廷挂网，7-5领先2分，金廷4-0冲击波。7-9反超2分，陈龙失误有点多，7-11进入技术暂停。比赛回来，陈龙还是太被动了，节奏跟不上，速度慢一拍，10-15被拉大到5分，金廷3个球出了线，陈龙追回2分，13-15，陈龙连续失误丢分，很不应该啊，13-18落后5分，陈龙推球出界。金廷20-15拿到赛点，21-16，最终金廷2-1逆转成龙晋级4强，男单只剩石宇奇